在草原生存历史中，这种会发出哨声的箭，有着传递信号、发出警报的重要作用。然而，谁都不会想到，它的出现竟然与2000年前一桩血腥的阴谋密切相关。长城脚下的河套平原，匈奴王子默毒正与他的父亲头曼一起出游打猎。这看上去温情脉脉的父子出行图景，却暗藏杀机。在罗马帝国建立的180多年前，欧亚大陆东北部草原出现了一道蜿蜒万里的长城。亚洲东部大陆从此被分割为2个世界。在这道长城的南方，是河流纵横的土地、绵延的村镇、繁华的城池；北方，则是无尽的草原和来去如风的骑兵。秦朝末年的动乱开始后，头曼乘机南下，重新渡过黄河，进入河套地区。在西方的另一个游牧部族当人质的匈奴王子默毒，在一次他的父亲头曼攻打这个部族的军事行动中，独自逃脱敌手，回到父亲身边。父亲头曼单于原本希望这个儿子在战争中丧命，以便将王位传给另外一位继承人，而现在，却给了英勇的大儿子1万骑兵，叮嘱他要刻苦训练。默毒的训练方法是：响箭一旦发出，随从的匈奴士兵必须跟着射向同一目标，否则立刻斩杀。年轻的匈奴王子对手下骑兵的所有训练，都为了一个不可告人的目的。这天早上，儿子邀请父亲一同外出打猎。对于生长在草原上的匈奴人来说，骑马射箭是父子相传的古老职业。也许在父亲此刻的脑海中，忆起的是未成年的儿子第一次出门打猎的温馨场景。默毒将响箭射向父亲，匈奴单于头曼。他亲手训练的骑兵纷纷举起弓箭，响箭飞行的方向，万箭齐发。父子之间以这种残酷的方式完成了王位的交接。在随后的日子里，这位新的匈奴王以他父亲所不具备的谋略与勇气，开始了北部草原的争霸生涯。此时，黄河流域中部一片叫巨鹿的原野上，最后一支秦军主力正在与楚国贵族项羽的军队展开最后的绝杀。秦军彻底失败。中国农历新年刚过，另一支起义军进入远离长城的秦王都城咸阳。起义军的首领是一位出身草根的平民刘邦。
秦王子应投降，曾经梦想千秋万代的秦王朝宣告灭亡。按照起义军事先的约定，先进入秦国都城的人可以称王。在炼狱般的战火与纷争中，一个新的大一统的帝国在艰难崛起。在秦始皇建造的万里长城孤独地矗立了10多年后，匈奴人创立的帝国，几乎与中原的汉王朝同时登上历史舞台。一个是生机勃勃的初创的草原帝国，一个是满目疮痍的重建的农耕王朝。今天的陕西西安城，在公元前2世纪那个王朝更替的时代，只是汉代长安城南面的一片农田。虽然渭水为关中平原提供了水源，但战争却让农民成为士兵，良田成为荒土。一些聪明的人从中看到了机会，在长安附近一个叫宣曲的地方，人士开始大量囤积粮食。此时，楚国贵族项羽刚刚赶走刘邦的农民起义军，进入秦帝国的都城咸阳。这支部队给旧日的都城带来毁灭性的灾难。占据关中的项羽，将自己称为西楚霸王。把刘邦派往西南，成为汉王。刘邦的军队前往汉水谷地后，开始沿着来时的道路向东攻打西楚霸王项羽的势力范围，一场争夺统治权的争霸战争自此展开。咸阳城中，富商们纷纷囤积黄金，希望这种硬通货能够在王朝更替时代避免财产损失。人士却有着与众不同的眼光。作为秦王朝看管国家粮仓的官吏后代，他深知一个食物紧缺的时代即将来临。两支起义军争夺政权的决战时刻来临了。战争旷日持久，农民无法耕种土地。淮河流域的垓下，汉王刘邦的40万大军包围了项羽的10万楚军。
四面楚歌声中，一世英勇的楚王项羽，杀死了宠爱的虞姬后，自刎身亡。项羽死后，汉王刘邦开始了平定天下的战争。他用项羽的脑袋，迫使最后一块楚国封地投降。在战火没有燃烧到的土地上，饥饿成为人们最关心的话题。战争让粮食变得奇货可居。在刘邦与项羽争夺统治权的最后一年，1万枚秦国半两铜钱，只能换取相当于今天不到60千克的小米。富商们囤积的黄金，最终都落入任氏之手。任氏成为中国第一个因为在战争年代致富而被历史书写的商人。公元前202年秋天，刘邦带着诸侯们进入关中。这位出身低微却极其具有智谋的人，打败了英勇善战的贵族项羽，开创了一个全新的帝国——汉。刘邦成为中国历史上第一个出身布衣的统治者。进入都城长安的第1天，这位新王朝的统治者看到的是一幅惊人的破败景象。长达7年的战争，几乎耗尽了整个社会的财富，耕地变成荒芜的土地，城镇变得残破不堪，人口数量大减。刘邦当上皇帝后，下令解散部分军队，让士兵们回家种地。他规定，留在关中平原的将士，12年不必向帝国纳税。新生帝国的统治者此时急迫的任务，是重建眼前这个满目疮痍的农耕世界。此时，在帝国北部的长城沿线，一场草原上的武力征伐正在进行。冒顿的第1个征伐对象是东部草原的邻居东胡。毫无防备的东胡人在匈奴的攻击下大败，首领被杀，人口和牲畜被一劫而空。中原大地迎来统一的几乎同一历史时期，北方游牧区实现了匈奴统治下的一统局面。东起大兴安岭，西到祁连山和天山，都成为匈奴单于的领地。亚洲东部大陆上，正式形成南有大汉、北有强胡的格局。如今，农耕与游牧2个统一政权即将在长城沿线相遇。这是1年中最寒冷的日子，对于汉王朝的武将韩王信来说，这也是一生中最难抉择的时刻。匈奴单于冒顿的骑兵部队，团团围困了他的王都。就在刘邦刚刚成为帝国统治者的那一年，为了嘉奖与他一起征战的武将，他将帝国的领土作为他们的封地，并慷慨地给予他们王的称号。这些被分到各位诸侯王手里的土地，
将整个帝国分割成大小不一的庄园，封地的主人可以以自己的方式统治领地。他们开垦土地，招募佃户，并拥有自己的军队。汉帝国的统治者刘邦很快就意识到，这样下去，他将失去对整个帝国的有效控制。作为军功卓绝的战将，韩王信是第一个获得封地、拥有王的称号的非刘氏家族成员。韩王信的封地在今天山西北部的雁门山一带。这座形成于古老地质年代的断块山，海拔1500米以上，构成山北山南的天然阻绝。从战国时期的赵武灵王设置雁门郡以来，此后历代大多以雁门作为郡县建制戍守。这里北通晋北重镇大同，远至蒙古高原，南通晋中重镇太原，可转达古代政治中心区中原和关中，因此历来是塞外草原民族南下的通道，也是中原王朝边防戍守的要地。韩王信来到这里的第一项工作，就是修筑边塞。修葺一新的边塞与装备武器的汉朝驻军，引起了匈奴单于冒顿的注意。韩王信的辖地成为掠的地方。在冒顿单于的统领下，匈奴人此时已经建立起自己的政治机构与军事制度。单于规定，在作战中斩敌人首级的赐一杯酒，并赏赐给他战利品，俘虏得来的人口成为奴婢。丰厚的奖励使得每个匈奴人都成为战场上的勇士。战斗的号角一旦吹响，这些散落在草原上的士兵便蜂拥而至，扑向敌人。而战争一旦结束，他们也迅速四散而去，成为草原上最寻常的牧民。为汉王朝继续驻守边城，成为性命堪忧的冒险。这一年秋天，草原上的草枯黄之时，冒顿单于带领匈奴大军，包围了韩王的马邑城。韩王信派出使臣向冒顿单于请求和解。求和的消息传到皇帝刘邦的耳朵里，帝国的最高统治者勃然大怒，他立刻亲自带领一支骑兵向帝国北部行进。马邑城外的长城边塞，失去了皇帝信任的韩王信决定投降。对于此时的汉王朝来说，匈奴的劫掠并非不可忍受。
真正的问题是对皇帝的叛变。在20万大军出发的同时，皇帝派出使臣刘敬到匈奴军中一探虚实。在匈奴驻扎的营地，刘敬看到的只是一些老弱的匈奴士兵。出使归来的刘敬与出征的皇帝刘邦在路途中相遇。刘敬带回来的报告认为，那些老弱的匈奴士兵是匈奴单于默读精心导演的戏剧。他一再反对皇帝出兵。刘敬的坚持惹恼了自负的皇帝。刘邦大怒，将刘敬关进监狱。使臣刘敬的猜测不幸成为事实。在战场上度过大半生的帝国统治者刘邦，即将面对人生中最窘迫的时刻。在今天的山西大同东部一个叫白登山的地方，刘邦的先遣部队陷入了匈奴骑兵的包围圈。一位勇敢的汉朝使者来到匈奴人驻扎的营地，向匈奴单于宠爱的妻子送上珍贵的礼物。在这位女人的劝说下，匈奴单于决定退兵。对于匈奴人来说，战争的唯一目的就是财富。既然财富已经到手，流血显得毫无必要。战争对于刚刚平定天下的刘邦，同样是一项不得已的选择。白登之围后，刘邦认识到，仅仅依靠武力手段解决与匈奴之间的争端不明智。在之后一段时期里，采取和亲政策便成为笼络匈奴、维护边境安宁的主要手段。伴随着汉王朝的公主来到草原深处的，还有汉王朝每年送给匈奴的大批粮食、丝绸和美酒。长城内外迎来长达将近半个世纪的和平。关中平原通往北方长城边塞的道路上，一支由平民组成的移民队伍正经历着长途跋涉。对于这位年轻的汉代平民来说，这是一个绝处逢生的机会。作为一个拥有少量土地的自耕农，他和他的父亲在过去的1年中辛劳耕种，仅仅获得了4500文钱。这其中的1/10用来给政府纳税。父亲的疾病最终让这个家庭陷入困境。为了筹集丧葬费用，
年轻人不得不出卖自家土地，他的前途变得一片黯然。汉高祖刘邦死后第15年，他的第4个儿子刘恒成为帝国的统治者。与父亲刘邦马背上夺取天下不同，年轻的帝国统治者深知听取不同意见对于处理朝廷事务的重要性。一位叫晁错的大臣带来了一个坏消息：在帝国西北部边境有一个叫狄道的地方，匈奴小规模的劫掠屡屡发生，百姓不胜其扰。晁错给皇帝提出一系列建议，皇帝开始提笔写下告示。皇帝的告示明确表示，凡是汉王朝的子民，只要愿意迁往北部边境安家，从事农耕生产，一律赦免原有罪名，赏给爵位，够4季吃的粮食和4季衣服。应募者全家的赋税劳役都免除，直到能生产自己时为止。优厚的移民条件吸引了来自4方的平民，以及那些为庄园主们工作的佃户们。他们拖家带口，跨越漫长的地理阻隔，只为了开始一段充满希望的新生活。没有人知道这支艰辛的移民队伍曾经经历过怎样的艰难困苦。第2年春天，一些幸运的人抵达了目的地。这里是秦始皇长城西部的起点，今天的甘肃省临洮县。在年轻人生活的西汉时期，这里的名字叫狄道，意思是有游牧民族来往的地方。在等待各地移民的时候，皇帝已经下令，在这里建造一个足以容纳1000户居民的城镇。士兵们修筑房屋，并在黄河岸边修筑起一道防御匈奴人的边关。在这个新建的城镇中，皇帝似乎为远道而来的移民准备了一切。年轻人得到了新的农具，来自神灵的护佑，让他的心灵得到安宁。他将与这位移民路上偶遇的年轻女子一起，开始全新的边塞生活。耕种对于这些勤劳的农人来说，是一种与生俱来的本领。虽然这里的雨水并不丰富，但是从黄河里引过来的人工水渠，使得灌溉成为方便的工作。在农闲时分，他们需要参加汉王朝的官兵组织的军事训练。皇帝为边塞居民设定了编制，每5家为1伍，设置伍长。夏天，这个家庭有了2个新成员，肚子里的孩子和一匹年幼的战马。汉文帝规定，拥有1匹战马的家庭可以免除3人的兵役，民间养马的风气因此兴盛。春天种下的粮食，到了秋天开始有了第1份收获。收获季节通常是匈奴人劫掠最频繁的时节。
这一年当然也不例外。只是这一次，战斗的参加者不仅仅是汉王朝的士兵。对于这些刚刚获得安居生活的人们来说，拼死搏斗是保卫自己家园的必要方式。安居乐业的北部生活，吸引了更多的汉朝移民。这些匈奴人是汉朝政府招募的骑兵训练师，在重金赏赐下，这些人带来了精良的战马以及先进的骑兵训练方法。西汉边地的骑兵素质开始突飞猛进。北部边境的移民政策，为汉王朝储备了大量军事物资，积蓄了充足的军事力量。在此后的漫长历史中，这一政策几经改革，成为历代中原统治者极为推崇的建军方式——屯垦戍边。今天，中国西北的新疆，依然生活着许多来自内地的军人家庭。这一延续2000多年的边境政策，正是开始于汉文帝时期。这位帝王统治期间，整个帝国悄悄凝聚着力量，积蓄着生机。今天的内蒙古托克托，发源于阴山的大黑河、小黑河，以及南面的宝贝河流经平原，流入黄河。这里水草丰美，宜农宜牧。2000多年前的汉文帝统治时期，这片平原的北部，一个叫云中郡的地方，一位有为的将军，使得这里成为人人羡慕的边关。魏尚是这个边关城市职位最高的汉朝官员。在汉朝军人开设的集市里，长城内外的游牧民族与农耕民族用平等贸易的形式换取各自需要的商品。来自南方的丝绸、美酒、小米以及其他食物，与来自北方的兽皮、马、牛、羊，物交换。自从被汉代皇帝派驻到这里，已经不知是第几个年头。魏尚奉守的是带兵如子的原则，清点一天军事的租税收入后，他从来不忘犒劳士卒。将军魏尚拿出自己的薪俸，杀牛烤羊，宴请他的宾客和士兵。这样的宴会每5天一次，守军士气如虹。虽然是和平时期，匈奴小规模的劫掠依然时有发生。
次出征，将军卫上都亲自担当骑兵领队。胜利的成果以斩杀敌人首级的数量来计算。就在云中郡日渐安宁富庶之时，命运跟魏尚开了个玩笑。因为向朝廷多报了6颗匈奴首级，魏尚被削去爵位和官职。这位战场上的功臣以冒领战功的罪名，在监狱中度过了整整1年时间。将军的冤屈，最终换来的是汉王朝的皇帝汉文帝对于边关用将制度的改革。皇帝最终宣布魏尚官复原职。汉文帝决定改革军队中苛刻的法令条文，有为的将军从此可以在边关拥有更多自主的权利。一封书信越过长城，从阴山外的匈奴王庭来到汉王朝的都城。写信的正是匈奴单于默读。默读单于与汉文帝彼此约定，以秦昭襄王建造的长城作为分界。长城以北的领地属于匈奴，是弯弓打猎的游牧领地；长城以南属于汉王朝，是穿长袍戴帽子的农耕地带。这是游牧和农耕文明的2位统治者第一次以契约的形式确定长城的边界功能。和平的到来，使得匈奴与汉王朝的边市贸易一时兴盛。长城脚下，农耕与游牧文明的过渡地带，出现了一个个人丁兴旺的城镇。长城南北，汉王朝与匈奴同时迎来了发展的良机。公元前174年，长城边关，汉王朝的一支和亲队伍刚刚穿过关城，向阴山以北的匈奴王庭走去。宦官钟行岳被委任为陪伴和亲公主的汉朝官员。这位皇帝身边的后勤人员显然并不乐意远离繁华的汉朝都城以及权力的核心。然而，皇帝却驳回了他留下的请求。绝望如同一颗有毒的种子，开始在他的内心深处生根发芽。默读年轻的儿子老上单于，成为草原上新的统治者。这位幸运的继承人从死去的父亲手中接管的是一个庞大而繁荣的草原帝国。豪爽好客的匈奴单于，让习惯了对汉朝皇帝奴颜婢膝的钟行岳感到新鲜。这位远离家乡的汉朝官员下定决心，努力适应草原生活。1年之
之后，来自中原汉王朝的进贡队伍来到草原时，中行岳已经成了一个身穿胡服、策马奔驰的草原居民。汉王朝送给匈奴人的礼物非常昂贵，然而中行岳却对匈奴单于接受这些礼物提出了不同的看法。在与汉朝使者的辩论中，中行岳对匈奴的生活方式大加赞扬。匈奴风俗，人吃牲畜肉，饮牛羊奶，穿兽皮衣服。牲畜吃草饮水，随一年四季的气候变化而转移。所以出现紧急情况时，人人练习骑马射箭；平时无事时，人人快乐轻松。匈奴法令简单，容易执行，君臣关系简单。一国的政权控制就像人控制身体一样。你们总是喜欢把房子盖得高大，人力都耗费殆尽。你们非常费力的耕地、采桑养蚕，都是为了衣食，修筑城郭用来防守。因此，你们的老百姓遇到战争，就知道依靠城墙，不练习战斗的本领。汉朝宦官的这番辩论，揭示了游牧与农耕两种经济方式的分野。正是这种经济和生活的巨大差异，使得两个部族在漫长的历史中，既互相依存，又互相竞争。长城防御体系的存在，为双方赢得了和平与发展的契机。然而，一旦双方力量的均衡关系被打破，冲突重新成为主题，长城将迎来猛烈的军事冲击。公元前166年，14万匈奴骑兵的马蹄声震动了萧关关城。规模惊人的匈奴骑兵，旋风般地突破长城防线。萧关守将在战斗中死亡。远在都城的汉王朝皇帝并不知道，真正的危险即将降临。就在匈奴骑兵刚刚突破长城防线时，一小支骑兵绕过了汉朝军队的防线，直逼汉王朝都城长安而去。草原骑兵烧毁了一座汉王朝北部的行宫。骑兵侦察分队离皇帝居住的宫殿最近时，只有150千米。汉朝皇帝派出战车1000，骑兵10万，驻扎都城长安防守。不久后，老上单于彻底结束了另一个游牧部族肉支的威胁，用肉支王的头盖骨做了酒具，把肉支人逐出今天的甘肃一带，迫使他们向西迁徙。这是亚洲高原有史记载的第一次民族大迁徙。逐走肉支后，匈奴人独占长城北部的草原。这个草原上的辽阔帝国，东进辽河，西至西域，
北抵贝加尔湖，南临黄河。汉王朝建立之初的将近半个世纪，凭依战国时代留下的秦昭襄王长城，防守北部防线。正是依赖着这道军事防御线，脆弱的初生王朝获得了喘息的时机。在大汉与强胡的并置过程中，尽管历史中记载着连续不断的劫掠和战争，但是那些不见于记载的交流和贸易却从未停止。和亲政策更为双方维系着长久的和平关系。正是在这将近半个世纪的和平中，汉王朝的社会经济得到了充分发展，迎来了历史上的文景之治。与民休息、轻徭薄赋的宽松政策，使得农民生产积极性大大提高。《汉书》记载，连年丰收，国家的粮仓堆积如山，新粮压着旧粮。国家的府库里铜钱多年不用，穿钱的绳子都烂了。大汉王朝的继承人逐渐拥有了更多与匈奴对话的资本。